你个扫把星！天涯海角，我追定你了。黑龙会常年作恶多端，今晚就是你的死期！我要见你们首领！你是琉璃之主，惊鸿。原来我是败在暗榜第一势力之手。这一战输得不远，不远。多谢相救，惊鸿小姐。我知道您家境一般，还被家族赶了出来，能走到今天，一定非常人能及。不知我是否有幸追求您？你被一群弱鸡绑了，你便是弱鸡中的弱鸡。要不是你爸给我1个亿，跪下求我，我不会出手。我不喜欢和弱鸡打交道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。钱货两清。琉璃之主，给我去死！会长，我都说了，我不喜欢和弱亲打交道。这么强大的女人，哪个男人不着迷？许惊鸿，天涯海角，我追定你了。老大，国内许家已经把您电话打爆了，毕竟是您父亲，他的葬礼您还是回去看看吧。现在许家过得并不好。你个扫把星！是你把你妈害死的！你给我滚出许家！走，回国。老大就是那里。喂，大小姐，您落地了吧？许家情况跟您交代一下。您走后，老爷许昕育有2位少爷，2少爷非得去接您。那个他有点特殊，您多担待点。特殊？能有多特殊？无非是娇生惯养的纨绔罢了。若是敢对我指手画脚，我就……你是大姐对吗？你是大姐对吗？她就是老爷的私生女，该不会对小少爷……你们干什么？她是我大姐，不许你们欺负她。你就是许承志，你几岁？今年5岁了。大姐，你好漂亮啊！知道我回来干什么吗？知道，妈妈说了，你是来分家产的。那你不恨我？我才不呢！二哥整天酗酒打牌，三房家的联合董事会那些叔叔伯伯经常气爸爸。我恨他们，可我都没见过姐姐。为什么要恨没见过的人呢？你是说，爸是被他们气死的？差不多吧。可是我还小，打不过他们。大姐，爸爸说你是个极好的人，他经常说这辈子最对不起的人就是你。这些是我的压岁钱，都给你，你去帮我做坏人好不好？他也会说对不起3个字吗？早干嘛了，死了才说，可笑。姐姐，好不好嘛？老东西，我明白你让我回来的目的，把这个家拢起来，该打的打，该罚的罚，许家不能散。走，姐带你去收拾坏人。天哪，我竟然在老大的眼神里看到了一丝温柔，有些人看来要倒霉了。喏，就是这里，我见过爸爸吐血从这里被抬出去了。不过这里安保严密，不刷卡进不去的。是吗？那要看是谁。
董事长新丧，遗嘱说让许金红接管，她一个黄毛丫头当得起房头吗？显而易见，许老二一滩烂泥，许老三还是个孩子，二房这一支也就剩个许金红了。这我们私设董事会，许家还在办丧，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旧王已逝，新王登基，诸位可别等着人选确定了再表态，那就晚了。这什么声音？你们的新王来了。你是什么人？谁让你进来的？她就是那个私生女许金红。哦，是吗？来的正好，正商量你的股权问题呢。这么多叔叔伯伯在场，你属于晚辈，来赐座。大小姐，你还是跟小孩坐一桌吧。不许你们欺负我大姐！一群许家的狗，也得上桌跟主人抢食，真是让我大开眼界。没大没小，我们跟老总打江山的时候，你还穿开裆裤呢。看来你们还不了解我的脾气。这是股权转让协议，你让我们把股权转让给一个小孩子。我在国外混久了，脾气不好，话不说二遍，签了它，你们照样是元老；不签，相断人灭。该死，他到底什么来头？我怎么有一种强烈的压迫感？我哪知道啊！许金红，你在许家本就没什么身份，有什么资格命令我们？你这么做是犯法的。留给你们的时间不多了。我不会签的，我告诉你，就算我同意，大房和三房也不会同意。想把公司控制在你们二房名下，做梦！你想签，也没机会了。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放开我！你们放开我！哎，放开我！你们放开我！通知三房，马上滚到我爸葬礼见我。有人出头的感觉真好。墨迹，走了，回家。回家。我回来了，姐姐。姐姐，我们以后都没有爸爸了。我让你不听话，让你不听话，谁让你去接这个私生女的？妈妈，大姐对我很好。好个屁，是不是傻？许金红，别毛哭耗子假慈禧，不就是欺负我们孤儿寡母吗？但你别忘了，你才是许家那个野种。野种？那我是不是应该叫你狐狸精啊？要不是看在你给我爸守灵的份上，我这一巴掌就不是这个力度了。既然我回来了，我就告诉你，今后许家谁当家？果然没有长幼尊卑。来人，我还没死呢，你就想当房头？妄想！董事会欺负我们就算了，连你也敢骑在我头上，你有什么底气？给我上！如果不是你们太废物，这个家我回都不会回，窝里横的孬种。你问我有什么底气？这就是我的底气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位置我不屑坐。在许家没有完成大一统之前，许家二房上下都要听我的。凭什么？妈，你看看这个，这是股权转让。许金红，别告诉我你已经搞定了董事会。难道真是我错怪他了？这许金红让我们一边的。看看这是谁呀？流浪在外的野种回来了。二婶，以后你独守空房，我真的会心疼的。许金红，我的好堂妹，10几年不见，出落了的亭亭玉立了。过来，让我瞧瞧。瞧瞧，这是我爸的灵堂，轻薄婶子，谁教你的规矩？堂妹好脾气，董事会那帮老古董就是被你这么吓唬住的吧？来，继续，我很享受。你个贱人！许金红，你吃了雄心豹子胆，连我都敢动，没有我，许家就会散，只有我才能重新聚拢许家，你懂吗？金红，不要冲动，三房我们惹不起的。你知道灵堂为什么这么冷清吗？就是三房发话，没他们的手狠，谁也不准来吊唁。本来还想靠着你爸那些人脉关系维持体面，可结果……岂有此理！许孝坤，你爸和我爸可是亲兄弟，你怎么能这么做？亲兄弟也要明算账。告诉你，这些东西没公章就是一堆废纸，不作数的。公章在你爸去世的时候就不见了，一直没有找到，所以公司上下暂时靠着三房执掌大权。看来父亲的死很可能和他们有关。
既然情况你都知道了，那咱们就聊聊正事儿。这是1个亿的支票，只要你放弃股权，这支票你的了。钱还真是个好东西。这就对了，许家家族庞大，靠你一个女流之辈撑不住的。拿了钱，滚得远远的，永远也别回来趟浑水。死者为大，既然来了，你总该给我爸跪下，磕头上香吧。开什么玩笑啊！我懂，再加1个亿，钱能摆平的事儿，何必要跪下呢？我膝盖硬，不跪人。是吗？2个亿，我买你给我爸跪下上香！妈的，许惊红，你知道在跟谁说话吗？坐那个位置要够狠够绝，你他妈算那根葱也来沾边儿！够狠够绝。好了，来者是客，既然不跪，就敬一杯茶好了。早这么客气。你在干什么？许少，喝茶。你疯了吗？那可是你爸的！你他妈有病吧？怎么，许少不想喝？好，你够狠，够狠！我们走着瞧。许惊鸿，我没想到你竟然是这种人，你难道还在怨你爸吗？可你再恨他也不能。果然是甜的。甜的？这不是骨灰，这只是蛋白粉。该死的老二，出殡的事是他在负责。平日花天酒地就算了，竟然连这么重要的事都能出错。老三，我们走。大姐去哪儿？去找你二哥，问问他咱爸到底在哪儿。除了许林州，其他人滚出去！你谁呀？这是我们的地盘，你算哪根葱？还想赶我们走？老三，你个小叛徒，你让他来的吧？二哥，我劝你乖乖听大姐话，不然下场可是会很惨的。哼，徐惊鸿，我知道你有点本事，董事会和老爸葬礼上的事我都知道了。我警告你，别做无用功了。我们二房完了，与其徒劳挣扎，还不如纵情享乐。上来跟我说话。上来！我这一群美女，上来干什么？让我回去给老爷子送终啊！你们都有股份，就我没有，让我送终不可能。就是啊，我们才不上来呢，有种你下来啊！继续玩。徐惊鸿，你别吓唬老子，老子不是吓大的。这是5步蛇，剧毒无比，5步即死。方圆3公里内没有血清，不信你可以试试。你这疯子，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还想问问你干什么？爸的遗体在哪？你都知道了，你觉得呢？不怪我，我也不想的。是许孝坤那王八蛋，公章一直没找到，他们怀疑在老爸身上，所以就把爸的尸体带走了。但是他们答应我不会对二房动手，我是咱家的功臣，没有我，你们都要死。我以为你只是花天酒道的公子哥，没想到你还是个畜生。你以为我想吗？明天就是董事大会，他3房早就准备好了。血龙殿的首领那是许孝坤的干爹，只要他们动动手指，我们的下场会跟老爸一样。血龙殿很厉害吗？厉害吗？血龙殿那可是全球暗榜排名第2的势力。放心，我是第1，也不怕风大闪了舌头。就你还第1？南疆首富得罪了血龙殿，一晚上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你们以为的都市传说都是真的，真的。蝼蚁罢了，我会亲自告诉他们，为什么他们只配第2。至于你，许惊鸿，你凭什么打我？一声大姐都不叫，不该打吗？让我叫你姐，做梦！
我可不是老三那么好收买的。哎呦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我都20多了，你还打我屁股，姐，行了吧？董事大会后停半年，月前滚去工地搬砖，表现不好不准回来。不是，他还真把自己当许家化作人了。二哥，你就知足吧，大姐连老妈都收拾了。完了，以后在许家的好日子到头了。等等，他说他要去参加董事大会，他真不想活了。爸，你放心吧，二叔就在车上呢，今晚就拉去解剖，就算是开膛破肚，我也要把公章找到。我怎么都没想到你二叔还会留一手，更没想到那个私生女竟然还敢不知死活的回来，还发现了你二叔被调包的事儿。我这就联系雪龙店，我干爹不会不管。怎么回事？又是这个臭女人！去开门。哈哈哈，蠢货！我这是改装车，改装费就花了3000万，连子弹都射不穿，想打开没门儿。过了明天，我保证你们二房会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我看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来啊，来啊！哈哈哈！这怎么回事？喂，干爹，救我！这有个疯子！老规矩们！喂，血龙殿是吧？明日董事大会，你们可别让我失望。这年头，女人都这么霸道了吗？有点意思，我们等着瞧。走喽，爸爸背着你回家喽。哎呀，你慢点，别摔着孩子。没事儿，等金黄长大了，我可就背不动喽。小时候您背着我回家，今天我背着您回家。爸，我们回家。喂，事情已安排妥当，3大天神、5大神将以及1万凤鸾卫包下3000架飞机，明日就到。许孝坤怎么处理？我自有安排。这是哪儿？你他妈敢绑架我！许金红，我可是你堂哥！你还知道有我这个堂妹？如果我不回来，我们二房怕是已经被你骑在脖子上拉屎了吧？知道就好，赶紧把我放了，我还要参加董事大会。看来你还是不了解我，我在外边也惯了，脾气不好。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手轻轻一动，你就是个死人了。今天是我爸头七，我要你说出我到底怎么死的，你们究竟想干什么？别冲动，别冲动，反正说了也没人知道，亮他也不敢把我怎么样。我说，二叔接管集团以来，就一直压着我们大房和三房，这几年甚至一直在背后偷偷查账，所以我们就一不做二不休，联合给二叔施压，结果二叔脾气太大，承受不住就归天了。那血龙殿是怎么回事？要不是有血龙在背后支持，你们觉得事情会这么顺利吗？你们可都听到了？什么意思啊？这还有别人？你以为这是哪儿？许金红，你看我！许少，请问你刚才说的是真的吗？麻烦您对着镜头澄清一下，您真的有和国外势力勾结吗？许家主的死，你要承担什么责任？你能回应一下吗？都给我滚！滚！许金红，你们二房这么玩是吧？这是打算跟我们大房和三房彻底撕破脸了。金红，刚得到消息，你三叔的已经带着血龙殿高手来了。堂姐，我们没别的意思，我们这就走，行吗？快走，走啊！血龙殿啊，杀人不眨眼的。妈，带着老三走。我不，我要跟着大姐。老大，老大，走啊！我既然来了，就不会走。老三，记住，幼虎终究要成为山虎。今天大姐所为，你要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。更何况，既然已经交恶，走也没用。说得好，许金红，我还真有点佩服你。但你太看得起自己了，以为会点功夫就了不起了，殊不知孔雀开屏是好看，可转过来就是屁眼。血龙殿马上来了，你们就血龙殿在我眼里不过土鸡瓦狗。无知，太无知了！不走是吧？我们走。现在走，晚了。现在走，晚了。
完了，完了！哈哈哈！潘郡主，许惊鸿，接着装啊！我的人到了。许惊鸿，我知道你什么心思，在外蛰伏10几年，回到魔都想一鸣惊人，你还是太年轻了。爸，跟废什么话？今天我就给他好好上一课。堂哥，看在咱们一脉相承的份上，你就放了我妈和小弟吧。都是这个许惊鸿，跟我们没关系啊。我们愿意交出股份，只要你放了我们。早干嘛去了？现在你们二房就算把股份都给我，我都不稀罕。哑巴了，看到血龙殿来人了，吓得屁都不敢放一个。叫，接着叫，众多记者在场，把你想说的、想做的，统统使出来。硬气，想靠这群狗仔翻身，想什么呢？拍清楚点儿，明天头条看不到本少这张帅气的脸，本少弄死你！是。堂妹，你能把我怎么样啊？把这对母子带走，老的卖到窑子里去，小的卖到大山里去，一辈子别想翻身。大姐，救我们啊！大姐。你疯了！没看到雪龙殿来人了吗？还没轮到我收拾你，你竟然敢先动手！上下长反的玩意儿，跟我玩软的，我或许还念念亲情；可跟我玩硬的，我可太喜欢了。许家二房，我罩的。除了许灵州，你们敢再动一个人试试？她真的只是私生女吗？气场好强大啊！赶紧拍下来，这才是明日的头版头条。喂，你没搞错吧？我也是二房的。二房没有动不动就下跪的孬种。你一个私生女，学了点三脚猫，真把自己当女侠了？信不信我废了你？我就坐在这里，动一下算我输。苍蝇在屎上爬，那是它的天性，可飞到餐桌上会被拍死的。小妞，乔长老，此女深浅如何，在我手上撑不过一招。还愣着干什么？上！慢着！打打杀杀不成体统。侄女，我卖你个面子，只要你放弃股份，宣誓永久效忠三房，但前提是你得乖乖认个错。认错？何错之有？以下犯上，目无长辈，这还不叫错？这错你认还是不认？这就是我认错的方式。我可是你长辈，你连我都打。你也算个长辈，你是我爸异母同胞的兄弟，我爸葬礼你可来过一次，你可流过一滴泪。乔长老，这女人你有把握吗？有潜力，可以在我手上走3招。爸，我说什么来着？这种人就不该给他机会。许惊鸿，我对你的耐心是有限的。今日大会只有一个议题，二房当家做主，掌管许氏，谁还有异议？你竟然敢无视我，那就别怪我不念亲情了，还愣着干什么呢？给我上，打死算我的。许氏只有我儿才能撑得起来，我儿背后有血龙殿撑腰，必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三叔，你刚才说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你要干什么？不要冲动！难道你还敢杀人不成？是你先动杀心的，今天我就给家父讨个公道。乔长老，稍安勿躁。放了徐总，我来跟你说话。放了徐总，我来跟你说话。现在我错了。你能接我10招？不过小女娃，我给你个机会，你能在10招之内不倒，我可以让你全身而退。这可是血龙殿长老，对他你是血龙殿的，听说三房这么嚣张，都靠你们撑腰。我爸的死，你也有参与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那就是没有了。滚吧，你不配我动手。敬酒不吃，吃罚酒。那我就让你领教领教老夫的厉害。薄唇瘦腮，山根低陷，一副短命相。
确定要跟本小姐斗，那我也给你个机会，你要能接我一招就算了。狂妄！乔长老，干掉这臭女人！贱人，去死吧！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怎么回事？乔长老真的一招都撑不过去，他到底是什么来路？大姐，你真厉害！三房的叫嚣这么久，就这？大姐，你原来这么牛掰，怎么不早说？你又打我，为什么？知道你为什么有2只眼睛、2个耳朵、1张嘴吗？为什么？就是让你多看、多听，少说话，最好让我看到你诚心悔过，是对你最轻的惩罚。许啸坤，还有异议吗？没有，我可就召开董事大会，宣布董事长人选了。许金豪，你别张狂！你以为你赢了吗？黑白修罗！这2人我知道是血龙殿2大堂口的执事，远非乔长老能比，恐怕10个乔长老都不是他俩的对手。这2人是兄妹，配合默契，在国际杀手排行榜上排名第10。本以为我们兄妹只是走走过场，没成想还真遇到了硬茬子。你最好把你全部的实力都拿出来，不然你走不出这个会场。不仅如此，按照规矩，打伤我血龙殿长老平3族，你和整个2房都将不复存在。你确定要我拿出全部实力？动了，他动了。当然。罢了，我没空陪你们浪费时间。干什么？该不会是吓得想脱衣服求饶吧？怎么还摘东西了？陨石耳坠，重3000斤。特制金属腕表，重5000斤。海楼石项链，重1万斤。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我感觉他全身的气势如跳楼机一般攀升？我也喘不上气了。黑白修罗，还不出手把他双腿双脚全部打断？看他还怎么逞强！装神弄鬼，去死吧！这，你要干什么？别过来啊！叫人。你说什么？让你叫人。你不是仗着有血龙殿吗？把能叫的都叫过来。既然把话说开了，就没什么顾忌了。既然公道不在人心，那么公道便只在我这拳头之上。好，你给我等着！妈，血龙殿派来的都是废物，根本不是许金恒的对手。快让干爹过来啊！许金恒，说到底你不就是想掌控许家吗？我告诉2房股份只占20%，可我们3房现在已经40%了，我们才是赢家。想拖延时间，等股东们来，你有那个时间，我也没那个耐心了。别，惊鸿，要不算了，大家都是许家人，坐下来好好谈不行吗？你们为难2房的时候，可没说算了。臭婊子！股东大会没有股东到场，根本不作数，你这是违反商业法！我要举报你！举报我？那就看看是你举报的快，还是我手快。爸，救我！他真的敢下杀手，这个疯女人！说吧，你到底想怎么样才能放过我儿子？我可告诉你，如果出了人命官司，这么多记者都看着，你就等着牢底坐穿吧！惊鸿，那些记者可都在直播呢，真杀人了，你也难逃。刚才他叫我臭婊子，你就叫你儿子3声狗杂种，没问题吧？你欺人太甚！好，我叫狗杂种。
狗杂种，可以了吧？贱人，你就这么针对我？你凭什么这么有信心拿下许家？就凭我许金红名正言顺，够吗？公章竟然在你这儿，我早就该想到的。二叔竟然真的把公章留给了你这个私生女，这个老奸计滑的东西！既然公章已经有了，接下来就该举办董事大会了。许金红，看在我们和老董事长交情的份上，我们不希望你一错再错。你是怎么威逼利诱我们董事会，让我们签署股权转让协议的？我给你一次坦白的机会，别想狡辩，我身上的伤就是最好的证据。对，许金红，媒体朋友们都在场，说说吧。大家也都看到了，这个女人一直在使用暴力手段让我们臣服。我三房不容易啊！这些董事会成员不惧淫威，敢于为我三房发声。只要我三房成为董事长，股东股份上涨10%。武的不行，改文的了。你们这群坏蛋，是你们先欺负我爸的，我大姐只是以牙还牙，我可以为我大作证。我也，你们太过分了，这是在逼宫！整个许氏都是我老公创立的，就凭我们人多势众，就凭你们孤儿寡母，不行吗？公章就在那儿，能者居之。这么多股东在场，我不信你还敢动手！哼，以为我是吓大的，有种过来的。现在可是法治社会，不错，暴力手段行不通的，有种就把我们手里20%股份拿走，不然你们二房就从台上滚下去。法治很好，既然要曝光，那我也曝光曝光你们吧。我们行得正，坐得端，我们有什么好曝光的？你李泽宏，5年来偷税漏税多达1亿之巨，其中有1半转入海外信托基金，高档奢侈品保养二奶，我说的对吗？你胡说八道！我是不是胡说八道？大家看看就清楚了。这些资料你是怎么来的？怎么会这么详细？甚至连每一笔支出都查得到？这不可能！李董事，只要资料提交给税务局，稍微应核时就会真相大白。面对记者，请您如实回答，到底有没有这回事？干什么？我可是许氏法律顾问，都给我滚开！信不信我告你们？法律顾问，你够格吗？3月8日，非法转移国内资产，套现2000万。5月6日，泄露集团机密，导致诉讼失败，赔偿被告1个亿，而你分了整整5000万。还有7月，不要再说了。什么情况？难道这些都是真的？许金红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法治社会当然是依法严办。就是这些人吧？你竟然还报警了！大小姐，我们错了，求你饶了我们吧！我们可是董事啊！在我这儿，懂事的人才叫懂事，你们连一片乐事都不配。许金红，做人不要太绝，为了拿走我们股份，你竟然不惜把我们送进监狱，你太狠的心了，绝对不会这么做。你以为我爸他不知道你们干的那些破事儿？他念旧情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罢了。可你们又是怎么对他的？我告诉你们，我不是菩萨，这里也不是寺庙，不是你们许愿的地方。做了错事，就要承担代价。金红，你真想好了吗？处理垃圾还要想，开除所有董事，拿回股份是大快人心，可公司怎么办啊？万一血龙店转而对许氏集团下手，你一个光杆司令……放心，天塌不了。我们服了，真服了。大小姐，您要我们怎么做才肯放过我们？您尽管说，我们都答应。交出股份，滚出许氏。好，我们答应，我们答应，我们20%的股份交给大小姐，只求让我们少蹲几年牢。不是，你们这就认怂了？走，40比40，现在我们股份持平了。许金红，你知道你干了什么吗？你一下子开除了所有董事，许氏会乱套的。你这女人比我还狠，我再怎么样也不会动公司。公司是家族的根，
连根基都动摇，许家还怎么持续？就是一个疯女人，为了得到股份不择手段，适可而止吧，不然别怪许家上下对你不客气。从我出现在这里，你们就没对我客气过。你现在已经是许家上下的公敌了，大房知道你开除所有董事，一定会赶过来。大姐，大房家的堂哥是黑龙会的副会长，我听说黑龙会在国外很厉害呢。他成副会长了？前段时间国际新闻上沸沸扬扬的绑架霍家大少事件，就是黑龙会一手策划的。呵呵，怕了吧？我告诉你，我这位大哥可比我还狠。要不是他看不上许氏集团，也轮不到我来出头。许惊鸿，现在你跪下，我们或许还可以给你说说好话。跪下，好啊，你变成坟，我给你跪下烧香。你牙尖嘴利，我看谁这么大口气，连我三叔都敢诅咒。儿子，大房那边都办妥了吧？放心吧，这么多年谋划早就办妥了。大哥，你可算来了！我们许家被这个私生女都快欺负惨了。许惊鸿，你的身份？身份？你10岁因为害死亲生母亲被二叔逐出家门，现在许家的族谱上都没有你的名字。名义上讲，你根本不是许家人。你来董事大会闹事，我问你，你以什么身份？你又以什么资格？什么？害死自己亲生母亲？还有这种事啊？怪不得他这么疯狂，原来从小就这样啊！那我告诉你，我比你有资格。你开什么玩笑？大哥是黑龙会副会长，他要是没资格，难道你有？许卓峰，你知道你为什么没资格吗？因为你就是猪脑。许惊鸿，别以为你是个女的，我就不敢动你。喂，到了吗？已经在门外了。那就进来吧。许惊鸿，你到底要搞什么名堂？给你个惊喜。帐篷，竟然是帐篷！怎么会抬一罐帐篷进来？怎么回事？我们不是在野外露营吗？地震了！不对，我们好像被抬起来了。老大，惊喜到了。许惊鸿，你这是知道你们的下场，准备全家睡帐篷吗？各房长辈都在场，只有你大房没有长辈过来。今日董事大会，怕是有点不合规矩。许家谁不知道我爸走得早，家母吃斋念佛，从不过问家族事务。我妈不会来的。不见得，我这不是把大伯母请过来了吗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要是被他们看到我这个样子，我就彻底完了！赶紧想办法呀！我可是三房管家，要让人知道主仆同奸，我们可就彻底废了。都怪你，非得玩什么护卫，我恨死你了！怎么好像有男人的声音？我也听到了。许惊鸿，我已经说了，我妈整日吃斋念佛，为我爸守寡整整15年。这要是在古代，立一个贞节牌坊都不为过。你的意思是我妈和男人在里边乱搞？儿子，这里边该不会是……妈的，管家呢？我怎么一直没看到人？既然不信，那就打开看看。不要！天哪！竟然是一对野鸳鸯，衣服都没穿好。世风日下，这是什么人逃出来了？让我看看，这是谁啊？大伯母。许卓峰，你仔细看看，和你妈怎么这么像啊？你认错人了。是我认错了吗？许卓峰，这位难道不是虔诚礼佛、替许家守寡的贞洁烈妇大伯母吗？许惊鸿，你给我闭嘴！看来真的是我认错了。大伯母清心寡欲，是许家女人学习的榜样。怎么可能跟别的男人露营，还衣衫不整的抱在一起？一定是我认错了。对，你真的认错人了，还不走！
走吧，是一场误会。站住！你们当我瞎？你来到什么？大少爷，没看错的话，你是三房的管家吧？徐孝坤，你他妈给我一个解释！大少爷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。你给我闭嘴！我就说我妈怎么一直让我支持三房，搞了半天，你们竟然找人勾引我妈！大哥，这是个误会。人赃俱获，你跟我说误会！惊鸿真是太牛了，竟然连大房的把柄都能抓到！大姐啊，大姐，为了股份，你真是什么都干得出来，漂亮啊！真是替我们二房狠狠出了一口恶气。大姐，好样的！天哪，没想到还真是这样，这下许家丢人可丢大了。赶紧拍下来，这个月奖金就靠许家这场大戏了。许惊鸿，这就是你的打算吗？许家脸面，许家声誉啊，你一点都不顾了吗？抱歉，我不是许家人，我没在许家族谱，这可是你们亲口说的。你听我解释，大哥。还解释什么？帐篷、男人衣冠不整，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儿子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和你王叔是真心相爱。王叔，我黑龙会副会长，你让我叫一个下人王叔？来人，把我王叔拉下去，打断四肢，丢到深山老林里喂狼。不要啊！是许孝坤，是他让我这么干的。说你妈常年空虚寂寞，只要勾得到手，让他干什么就能干什么。你还说拉下去？把这两个人都给我拉下去！走，三管家去！徐景洪，你够绝！对，这就是驱虎吞狼。老大，你可千万别上当！徐景洪，你不就是想要我大房20%股份吗？告诉你别做梦了，我是不可能给你的。让我想想，三房给你大房戴了那么大一顶绿帽子，竟然还无动于衷。明白了，该不会是血龙殿给了你什么好处吧？扶持许孝坤上位，就让你坐上黑龙会会长的位置？你胡说八道！你一个私生女，一回来就把许家搞得鸡犬不宁，解散董事会，离间许家，让你这种人掌控许氏，许氏迟早破产。许惊鸿，你还是嫩了点儿。你以为靠着这点把戏就能离间我们三房和大房的团结？没有大房的股份加持，你就算强行继任，也不符合股权法。三房害我父亲，不念亲情，有违人伦。我亲眼目睹许孝坤要把我爸开膛破肚，这个梁子没人解得开。三房，我灭定了！我警告你，最好不要管。这不是你插手许家的理由。可那是我爸。可你是野种，冥顽不灵。看来我有必要教训教训你了。滚！你刚才说什么？教训谁？有种，再说一遍。许惊鸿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出手伤我黑龙会的人！黑龙会，别说是几个臭鱼烂虾，就算是黑龙会的会长，我也灭过。这女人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这么强势？我黑龙会会长前段时间刚出事，新任会长一再警告我不要惹是生非。怎么没种了？怕了？许惊鸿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有多厉害！黑龙拳！你应该庆幸，你和我父亲的死没有关系，不然你现在已经是个死人。许惊鸿，我真是小看你了。我已经通知会长，他人马上就到。就算是黑龙会会长来了，见了我也要跪下。好大的口气！我们新任会长那可是神境高手，你这点小把戏根本不够看。对，你别以为打败了血龙殿一个小小长老，2个小小执事，就以为天下无敌了。那可是黑龙会的会长。我说了，就算是黑龙会会长来了，见了我也要跪下。谁这么大狗胆，竟然敢让本会长下跪？黑龙会的会长真的来了。卓峰，大家都是一家人，打打闹闹就算了，你别动真格的啊。黑龙会在海外，那可是实打实的黑恶势力，地位仅次于血龙殿。许惊鸿，
血龙殿的事还没完，又来个黑龙会，我看你这次怎么办！哈哈哈哈哈！许惊鸿，这次你完蛋了！我干爹是没到场，可是黑龙会的会长来了，今天谁也救不了你。大姐，我相信你。会长大人，本不想惊动您，可这个女人说，就算你来了，见了她也得靠边。她还说要拿你的脑袋当马桶。她真这么说？这背影怎么有几分熟悉？就是你个黄毛丫头。这样，只要你现在跪在本会长面前，把本会长伺候舒服了，我就饶你一命，甚至可以让你当我的小情人。怎么，不愿意？会长，这婊子目空一切，您就该给她点颜色瞧瞧。只要您能解决她，事后我一定在我干爹面前给您美言几句。我再问你，到底是跪还是不跪？你确定要我下跪？会长，您怎么了？让我跪下伺候你，你想我怎么伺候？我倒想听听看。怎么会是他？怎么可能？不对，一定只是长得像。惊鸿，你是惊鸿大人。会长，他是叫许惊鸿，可不是什么大人啊。您怎么了？你个狗东西！老子快被你害死了！惊鸿大人，我错了，是血龙殿店主让我过来给许家撑场面，可我实在不知道您在这里啊！不是，会长，您怎么给他跪下了？我现在命令你，马上给我站起来，把这个臭婊子给我打残！你知道怎么做？我是不知道雪龙店店主什么脾气，但是我知道这位的脾气。你想干什么？打残是吧？我成全你！我的腿废了！坤儿，许卓峰，你就看着你弟弟被废，竟然无动于衷！许卓峰，我警告你，现在最好跪下，给惊鸿小姐磕头道歉，否则连我都保不住你。许家许卓峰代表厂房愿交出所有股份，从此以后，厂房二房情同手足。很好，60比40，现在二房股份占据绝对优势。这许氏董事长的位置，我二房就当仁不让了。承职。我愣着干什么？快去啊！坐上去。大姐，爸说了要让你继任，我还小，我自有安排，听我的。许家二房许志正，年少聪慧，前途远大。现任命许承正为许氏集团董事长，谁赞成？谁反对？我反对！许惊鸿，你羞辱人也不是这么个羞辱法吧？竟让一个小毛孩当董事长！反对无效。许承志成年之前，由我代理董事长。你特么……许卓峰，这里有人不服。小坤，出去之后你想干什么我不管，但是在董事大会上，抱歉，你再不服软，别怪我不客气。我们同意见过董事长。许家三房见过董事长。许家大房见过董事长。见过董事长。很好，明天我爸出殡，我要求许家众人悉数到场。我们走。快，来人，把孝坤抬下去。坤儿，坤儿，妈，你一定要帮我报仇。许云海，你这个废物，敢让店主的亲骨肉残废，你是想死吗？老婆，别叫我老婆，我跟你只是形式上的婚姻，血龙店的店主才是我真正的男人。苏冷薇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我为了你和儿子做了这么多事，甚至不惜背叛许家呀！哼，还不够。孝坤就算是残了，也要成为许氏董事长，让老祖法出山吧。那黑龙会怎么办？许惊鸿有黑龙会撑腰。黑龙会，这世上很快就没有黑龙会了。愣着干什么？
还不去找老族长？就跟老族长说，要想许家不被3大商业巨头吞并，就给我老老实实的过来，谁也不准送2房出兵。苏冷威，老子戴了20多年的绿帽，为了这个家牺牲这么多，你竟然一点旧情都不念！惊鸿，已经到时间了，可许家大房和3房一个人都没来。谁让大姐非得让个小毛孩子当董事长？谁会服气？这要是让我当……你要是不满，就滚回去，别逼我在爸的祭牌上扇你。既然没人来，那就不等了，随我进去。爸，我来看你了。惊鸿，你爸其实也是个可怜人，为了这个家牺牲了太多太多。这些年，他过得还好吗？你难道不觉得我和你妈长得很像吗？其实我知道，他一直把我当成你妈的替代品。我早就发现了，我还以为他这么快就移情别恋。他一直念着你妈，一直念着后悔把你赶出去。这些年，他都在找你的下落，可你好像人间蒸发了一样。直到这2年，他才知道你一直在国外。为了弥补你，他开始对许氏大刀阔斧的改革，想把一个安安稳稳的许氏交给你。你的意思是，他一早就决定把许氏交给我打理？你也知道许家不成文的规矩，许氏传男不传女。我虽有过怨言，明明我给他生了2个儿子，为什么他心心念念的还是你？可现在我不怨了，相反，还很感激你。感激我？你和你爸真的太像了，一样的重情重义，一样的眼睛里揉不得沙子。我看到你，就感觉你爸再次活过来一样。在这儿呢，这就是徐老二的坟墓，把坟挖开。许拔了，谁让你们过来的？敢动我爸，你活腻了吧？还以为谁呢？这不是徐老二家的孬种吗？我去你的吧！你敢打我？许家村每年1000万分红，可都是我爸给你们的。老族长吩咐了，徐老二一家作恶多端，搅得家宅不宁，徐老二没资格入祖坟。老族长就是你爸的叔叔，是许家辈分最高的人。不过你没见过，你一出生就在魔都。这就是徐老二那闺女吧？是你自己动手啊，还是我们帮你啊？我爸就在这儿，谁也别想动。如果非动不可，我不介意把这些坟全都刨了。你这是倒反天罡，还有没有规矩了？要不是我爸，你们还不知道在哪儿要饭。我许家2房的规矩才是规矩。许灵州，在这儿呢。你不是很混吗？把这些人手脚都打残，让他们跪在爸的坟前守墓。还愣着干什么？都给我拖走！敢跟我大姐耍和，这可是你们自找的。你是3婶？看来这个苏冷威才是幕后主使，是时候会会他了。许惊鸿，看看你干的好事！卓峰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还问我？黑龙会的会长竟然死了，难道是血龙殿干的？不然呢？你不是自诩无所不能吗？你不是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吗？我们黑龙会已经被血龙殿灭了。黑龙会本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我劝你还是老老实实在国内待着，海外势力不是你能染指的。你还在说风凉话？黑龙会覆灭只是前菜，现在3大商业巨头已经齐聚魔都，正等着对许家磨刀霍霍呢。我看你现在怎么办？3大商业巨头，你爸这2年经历了内忧外患。内忧是许家内斗，至于外患，就是这3大巨头了。各大董事都被开除了，现在只剩你一个光杆司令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走，回公司。老大，是时候回归了。你现在做2件事：第一，帮我联系境外那些金融巨头，3大商业巨头这次玩过火了，连我爸都敢招惹，我不想放过他们。境外那些股头可都是福布斯排行榜上的人物，比什么国内的商业巨头强得多。第二，暗榜龙头权杖给我带过来。血龙殿这些年过于猖狂了，我要给他们永生难忘的教训。行了，你去办吧。
惊鸿，三大巨头来者不善，如果不能善了，我宁愿放弃许氏，也不想看着你涉险。我答应过你爸的，咱们一家4口，一个也不能少，还不至于。我们去会会他们。听闻许小姐解决了许家内斗，手腕铁血，巾帼不让须眉，实在佩服。来人，上酒。许小姐，请。几位，这杯酒我替了。没关系。哈哈，许小姐打量，不过一杯，恐怕无法彰显您的胆魄。怎么？那我要干了这一瓶。那就再好不过了，我们3位也能高看许小姐一眼。好，这一瓶我赔了。你们就是这么为难许家掌舵人的吗？给女人灌酒，算什么本事？无妨，几滴酒罢了。妈，这几个家伙摆明着不怀好意，咱们要小心。放心，你大姐可不是软柿子。海量，佩服。接下来轮到各位了，上酒。许小姐，我们还是说回正事吧。好啊，但几位还是先把酒喝好了再说，喝好了才好谈生意。老二，帮帮几位大佬。好嘞。放肆！许家这是要跟我们翻脸！许灵州，愣着干什么？帮3位巨头饮酒。等等，我们自己喝。许惊鸿，你彻底把我们得罪死了。我把丑话说在前头，许氏就剩下你这个光杆司令了，识趣的就把许氏交出来。如果不交呢？也好办，让3房许孝涵、许少掌管许氏。搞了半天，原来是血龙殿的狗。放肆！我警告你，论铁血手腕，我们不及你。可若说商业较量，你连跟我们斗的资格都没有。我很纳闷，你们明明可以强，为什么搞这么一出啊？知道我脾气不好，喜欢杀人，不敢来硬的，对吧？许惊鸿，这可是国内，你在国外那套行不通，有种我们桌面上斗。好，你们想玩，我陪你们玩，但是希望你们能承受和我作对的代价。代价？许家都快被你拖垮了，还有什么代价可言？许惊鸿，3大巨头都打到家门口了，你还逞强？赶紧交出许氏，让3房主母当家。让一个外姓人当家，苏冷威跟3大巨头就是一伙的，他们狼狈为奸，就是为了图谋许家。苏冷威是集团总监，操盘许氏金融，哼，难道不比他强？我许家是集团，不是黑社会，不需要打打杀杀。没记错的话，我爸创业的时候，你只是个扛大包的，即便许家富了，你也是既得利益者，没有对许家做出过任何贡献。我辈分在这摆着呢，辈分再大，就凭你要把我父亲移出祖坟，你也不配。你好，那你说要怎么办？难道眼睁睁的看着许家被3大巨头吞并？你们想怎么办？划出一条道来。打打杀杀就免了，就来一场赌局。赌局？比投资股票。苏冷穗和许惊鸿选择看中的股票，分别注册10个亿，1小时为限，谁的股票赚得多，谁就赢。我们赢了，让苏冷威掌管许氏，而你们赢了，可以获得你们3大巨头的全部财富。不错，对你们来说可是一本万利，敢不敢？会不会有诈？这可是关系到许氏千亿市值的豪赌啊！好，我接了。
许惊鸿，你就一点自知之明都没有吗？你小学没毕业就被丢到国外了，而冷威负责许氏股票这么多年，股票可是他最擅长的领域。赶紧把位置让给冷威，许氏还能保住。跟他比，你必输无疑。我们相信惊鸿，10个亿，我们二房出了。这可是你们自找的，你放心，我会让许金黄输的裤衩都不是，把你们二房所有现金流都输个精光。等我把许氏拿过来，我再让许金黄给我儿谢罪。许家长辈，你辈分最高，今天我要你一句话。什么话？如果我赢了，以后许家是不是凭我摆布？你能赢，许家，你当家做主，我们这帮老家伙毫无怨言。如果我赢了，他苏冷威能不能随我揉捏？那是当然，许家长辈绝无二话。如果我赢了，许家三房就能生死由我。你难道要铲除三房？骨肉至亲，这女人也太狠了。我就问，能还是不能？能。好，就要你这句话，开始吧。许惊鸿，你就这么有信心？从你回国开始，就一副高高在上的姿态，你凭什么？你们搞错了一件事，股市涨跌从来靠的都不是某个人的操盘。真是可笑之极，不是靠操盘，那靠的是什么？靠我许惊鸿一句话。你们听听，怕不是脑子进水了吧？靠你一句话。无知者无畏啊！我刚才差点以为你有什么了不得的身份，看来是我多虑了。你别告诉我，你一个女流之辈，还能弹指间左右股市的风云变化？许惊鸿，我就给你普及一下基础知识。大夏股市流水超万亿，大小上市公司数千家之多，你一句话左右整个股市，别说是你，连股市巴菲特都做不到。别跟他废话了，他已经无可救药了。开始吧，替许家除掉这个祸害。大姐，赶紧操盘啊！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谁说要赢就非要操盘？这么低级的玩法，不觉得很 low 吗？什么？不需要操盘？可是那10个亿启动资金怎么办？你要如何操作？我根本不需要10个亿。暴露了吧，老组长？你可看到了，他根本就不会操盘，连最基本的经营学知识都不知道。惊鸿，那你要怎么对付苏冷威？对付他，我只需要1枚硬币即可。滑天下之大稽，我倒要看看你如何用1元硬币叫供他10个亿的启动资金。许惊鸿，我已经买入了10家优质股票，1个小时10个亿便能翻一番。是吗？从此刻开始，股市薛崩。你说薛崩就薛崩，你以为你……不好了，股市崩盘了！崩盘？你买的那些个优质股票全都崩盘了，价格腰斩，现在已经赔了5个亿了。怎么会这样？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操盘！我现在就套现离场，继续买其他股票。10个亿可是我们3个人真金白银砸进去的，如果让我们亏本，别怪我们不顾及血龙殿的面子。许惊鸿，你只是运气好，少得意。我现在手里还有5个亿。妈，大姐可什么都没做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怎么知道？不过你大姐自打回家以来，每一件事儿都按照她的规矩实现了，这就是能耐。可那是股市啊，大姐的规矩这么逆天，让股市血崩就血崩。不对，又怎么了？自己看，你选的另外几个股票也崩盘了，价格触底，又赔了3个亿。买什么亏什么。苏冷威，你不是金手指吗？就这？我不信，我不信！金融领域是我最擅长的，这绝对不可能！我马上操作。难道老夫押错宝了？不用操作了，今日股市全线雪崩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怎么会这样？
除非发生了国际性大事件，不然不可能。难道真的是大姐？我说过，股市涨跌无外乎我一句话的事。你放屁！你是说你一个人可以左右上万亿的股市？你知道左右一国股市需要多少资金盘吗？除非事业排名前3的首富联手坐庄，不然你认识世界首富？一群蠢货。不错，就是前3首富联手坐庄，我就是要大炮打蚊子，也要让你血本无归。10个亿，亏光了，1分不剩。什么？我赢了，赢你1枚硬币。不可能！我有10个亿，10个亿啊！结果全都亏了，净资产为0，而你净资产是1硬币，我竟然没赢得过你1枚硬币！我不服！我不服！许惊鸿，你到底在搞什么鬼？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？我的手段，你还不配知道。这不能算，你纯粹就是运气好。今天这个场合，你以为是什么儿戏吗？3大巨头，你们不会这么言而无信吧？这个结果我们不认。无耻！胜负已分，为什么不认？许惊鸿赢得太过于匪夷所思，1枚硬币赢了10个亿，我们当然不认。他从头到尾连股票市场都没进，这场的确不能算数。你们不算数就不算数，我认。不是，大姐，你脑子进水了！他3房今日是铁了心要跟我比个高低，他3大巨头今天也是铁了心要许氏集团，所以无论输赢，他们都不会承认。好啊，好啊，没想到你这么有底气。就凭你这份果决，我勉强可以把你从悍妇升级为蠢妇。不过你别多想，我的好侄女，也就仅此而已。许氏发展至今已经到了瓶颈，如果想走出魔都，必须解决3大蓝老虎。今天我就破例一次，帮许氏解决眼前这3个所谓的商业巨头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你要解决我们3个人？惊鸿，这可不是短期内能做到的。你爸耗费了数年时间都没能解决他们3个。想拖延时间是吧？想解决我们3大商业集团，起码也需要5年时间。哼，5年？哼，就算我们肯给，西方暗榜势力怕也不会给。5年？不需要那么久，3秒足够。你做梦没睡醒吧？人心不足蛇吞象，不懂得见好就收。大话谁不会说？你去挑墓地都来不及啊！还想解决我们3大商业巨头？站在你们跟前的这个人，上可斩巍巍之昆仑，下可擒龙于沧海。这世上就没有我老大做不到的事。老大，事情都已办妥。3报，许氏3大竞争对手高家灭。2报，许氏3大竞争对手杜家灭。报，许氏3大竞争对手柳家灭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3大商业巨头全灭，3大最强竞争对手全都灭了，这岂不是代表着许氏会一飞冲天，再无后顾之忧？许惊鸿，你以为你虚张声势，我们真的会信？我们3大巨头全灭，谁给你的信心？谁给的勇气？我们3大巨头如果真的出事了，我们3个人会不知道吗？真是可笑。很快你们就知道了。接啊，不敢接了。你说真的？我魔都杜家真的完了？怎么会？是真的，新闻上已经刊登了。魔都高家因金融罪而被查封，杜家因得罪未知神秘势力而终结，还有柳家也是。竟然是真的，竟然是真的！这下许家再也没有后顾之忧了。我不信，我绝对不相信他能3秒灭3大巨头。那我算什么？算什么？惊鸿，原来你这么有能力，你怎么不早说？滚开！惊鸿，你……我问你，现在许家是否认我摆布？是。苏冷薇是否凭我揉捏？当然。那3房是不是生死由我？是。老族长，不可啊！你看他多嚣张！嚣张？难道他不该嚣张吗？连3大巨头都垮了，许家能强盛几十年，靠的就是谁强谁少。事实证明，真正一无是处的人是你。看来还真是我们小看你了，许惊鸿，你惹了一个庞然大物，
还不自知。庞然大物，你们3大商业巨头就在不久之前已经被霍氏财团收购了。霍氏就是那个大夏首富霍氏。惊鸿，如果真的是这样，我们可捅了大娄子了。霍家掌控的财富超乎想象。霍氏很快就会派人前来调查。没想到3大商业巨头后边还有霍氏。二房的，我看你要不还是认怂吧。不管是赢是输，许家不能倒啊！你们就那么确定他能左右许家？就算是霍少华来了，见了我家老大也得叫一声恩人。霍总那可是霍氏财团掌舵人，你的意思是霍总都欠你人情？不是人情，而是人命。苏冷薇，我只能说，招惹二房是你这辈子做的最错的事。以为孤儿寡母加上一位扶不起的阿彩可以轻松揉捏，却没将我这个私生女算在列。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放心，我不会这么轻易绕过你。我要用我的身份将你们3房的每一个人彻底碾碎，碾死，让你们一辈子活在阴影和悔恨之中，将比吃牢饭痛苦1000倍、10000倍。霍少华，霍总到。今天看来是个好日子，这么热闹，还坐得住，真能装腔作势。奇怪，怎么他还这么淡定？霍总，你居然亲自现身了！你也知道我们3大巨头破产的事儿了吧？你可不能不管啊！我当然要管，你们3个都给我站过来！霍总，你怎么打我们啊？打你们？我恨不得杀了你们！竟然连惊鸿小姐都敢招惹，一个个都不想活了是吗？惊鸿小姐，愣着干什么？还不都给我跪下！惊鸿小姐，这3不开眼的东西，我会亲自教训，给您许家带来不必要的麻烦，我深感歉意。这什么情况？霍总，你该不会是看上我家惊鸿了吧？不错，惊鸿小姐，嫁给我吧。霍氏集团总裁竟然看上了这个私生女，这怎么可能？我说过，我不和弱鸡打交道。天哪，霍总竟然被人说成是弱鸡！如果霍总弱，那这世上还有谁能称之为强者？闭嘴！惊鸿小姐，我知道许家现在内忧外患不断，我自问还是有一些商业天赋，请惊鸿小姐给我一个机会，我愿意当许氏集团顾问，3个月内还您一个魔都最强许氏。真这么想追我？请惊鸿小姐给我一个机会，甘愿效犬马之劳。那好，本小姐就给你个机会，表现好了，允你靠近我。多谢惊鸿小姐。是我眼花了吗？堂堂霍氏总裁竟然如此卑微！惊鸿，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只要你够强，男人只是陪衬。你要干什么？放心，我现在不会动你。我说过，我要让你3房在无尽的痛苦和悔恨之中死去。老族长，是不是可以祭祖了？是，我这就召集许家上下祭祖，将您父亲列于宗祠之内，日日供奉。堂哥，你来干什么？消息挺灵通啊，知道我姐稳住了集团，现在想过来讨好我姐对吧？我跟许家厂房没什么好说的。等等，堂妹，我准备好了包厢，能不能给我一个当面赔罪的机会？行，我倒要看看你还有什么把戏。许灵州，照顾好家里的小孩子。喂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是不是卓峰知道什么了？承认该不会有危险吧？怎么可能？咱们家那么多保镖，能出什么事儿？说吧，到底找我来干什么？二叔的事，是我不对，我听信了3房的鬼话，虽然我并未参与，但我也算间接害了二叔。这根手指，就当我给堂妹赔个不是。不愧是混黑龙会的，有点血性。本是同根生，没必要这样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我妈的事，你应该一清二楚。
三房为了上位，不惜毁我们一家声誉。所以，你想报复？实不相瞒，苏冷薇那个女人现在已经疯了，她用雪龙宫威胁我对你们下手。如果我不照做，我会死得很难看。为什么要交给我？我不知道你是什么身份，但是你一回来就展现出了非凡的手段，远非常人能及。更何况，三房和你是血海之仇。今晚琉璃之主回归，血龙店主将会现身，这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。你就这么信任我？不是信任，而是非你不可。许家上下现在只能靠你了，你还不知道吧？许啸坤根本不是许家的种，而是苏冷薇和血龙店主生的野种。你说什么？所以无论如何，绝对不能让许家落入三房。对了，还要提防他们用老三威胁你。许惊红，我儿子被你打残了。你说，如果这小崽子也残了，会怎么样？我警告你，许云海，不要在作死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不是看在你是我三叔的面子，你活不到今天。地址发给你了，半个小时赶到，不然后果自负。你替别人养了20多年儿子，还让外人祸害许家，你还算许家人吗？原来你都知道了，那又怎么样？冷薇说了，只要让孝勤成为许家董事长，就会跟我一起过平淡的日子。这一切计划都被你破坏了。那也不是你害我爸的理由。我没有，是苏冷薇。不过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你都死到临头了，说再多都没用了。许云海，你还执迷不悟，你被苏冷薇骗了。现在放下武器，我留你一条命，让你安享晚年。你以为你很能打就了不起？这2个是血龙电话重金请来的东瀛高手。哼，就他们给我提鞋都不配。你，许承志，要怪就怪你这个大姐，你才5岁啊，就要去见你爸了，真可怜啊！上！到你了。这怎么会？承志，怎么样？吓到了吧？大姐，我不怕。你说过，幼虎终要成为山猴，我要成为像你、像爸那样的人物，我才不怕。好样的，大姐没看错你。大姐，你受伤了，疼吗？承志，你怎么样？妈妈，我没事，是大姐救了我。许林州都怪你，卓峰警告过你，要保护好承志，可你呢？许云海，承志可是你亲侄子啊，你也下得去手？你还是个人吗？我也不想的，都是你们逼的。小康明明那么优秀，你们为什么要跟他作对？为什么？优秀个屁！绿帽子戴了20多年，还舍不得摘下来啊！哈！感动我三房的人，活腻了。来人，让他也尝尝被废的滋味。不要！林州！许惊红，这就叫一报还一报，怎么样？滋味不好受吧？许啸坤，你个王八蛋！我大姐一直不待见我，二房从上到下，没一个看得起我。你抓我，抓错人了！是吗？好啊，那就用你换许承之，我就饶你一命。你做梦！看不出来啊，还挺硬气。哎呦，许家的一滩烂泥也会维护弟弟了？我是一滩烂泥，可小爷也知道什么叫兄友弟恭。大姐，别管我，那个道士是个高手。许啸坤，你找死！不自量力，真看不出来啊！小丫头年纪轻轻，的确是个高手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在本小姐面前郭老？我劝你立马滚蛋，否则明年的今日就是你的忌日。小丫头，
你好狂的口气啊！打败了几个歪瓜裂走，就以为自己天下无敌，殊不知人外有人，天外如天。喂，老道士，你可是我花了全部身家从昆仑山请下来的，能搞定吗？许少放心，没有人能破掉贫道的金刚不坏之身。许惊鸿，听到了吗？今天这个局你破不了。啰嗦！立刻放了许灵州！你说什么？我没听清楚。立刻放了许灵州！我的好妹妹，麻烦你再大点声，我听不见呐！我警告你，立马放了许灵州！你警告我的声音，能不能再大点声啊？我倒是想看看，到底是你的嘴巴硬，还是他的脖子硬。许啸坤，我不妨告诉你，我答应过我爸房，一个都不能少。你如果动他，后果你承担不起。我他妈都这样了，你跟我说后果啊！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，这是你说的吧？老子今天就破例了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本以为只有一个许云山，没想到许啸坤竟然也冒了出来，真是大意了。好，你赢了，说吧，你想怎么样才能放过林州？我赢了！听到了没有？他说我赢了，我终于赢了一次！既然我赢了，那你说你错哪儿了？错在不该夺走你许氏家主的位置。那既然你已经知道错了，那就拿出点诚意吧。够了吗？不够。够了吗？不够。继续。不要！不要！姐，求你，不要为了一个扶不起的阿吕操践自己啊！不要！大姐，我何德何能？我一直以为你瞧不上我，可没想到，大姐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以后我一定改过自新。怎么停了？继续啊！许啸坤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你最好别太得寸进尺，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。你的忍耐是有限度的，大可以不忍。大姐，别管我，别管我！姐弟情深啊，我好感动啊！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现在想让你下跪给我磕3个响头道歉，兴许我可以考虑考虑放了他。考虑？你也可以不跪啊，你自己选。我这人从不勉强别人。看我干什么？还不都是你自找的？一个女人还想当家做主，活该！大姐，不要！我答应过爸，我们一家人一个都不能少。我许灵州活了20多年，还不如老三来的硬气。今天我就硬气一回。大姐，我就算是没了，也不会让你受辱。我要保住许家2房最后的体面。许啸坤，我跟你拼了！林州，二哥，来人，给我拦住他！都给我滚！贫道这一掌20年功力，你就算大罗金仙也必死无疑。是吗？你竟然没事？怎么可能？你也该死！
贫道40年童子之身，练就的金刚不坏神功，就凭你这女娃娃，也想破掉？做梦！我就知道我找对人了，哈哈哈！我再加2000万，我让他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小贱人，端道劝你立刻束手就擒，少吃一些苦头，不然的话，死！我都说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死！老登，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推着我走啊！走得了吗？你不是很狂吗？跑什么啊？今天的主角是你，你跑得掉吗？慢着！老组长，难道你还想插手？惊鸿啊，我老了，管不了了。这许孝坤的确死有余辜，可这不比国外，你在这里杀了人，还能待下去吗？你逃到国外，那许家又该怎么办？狼子野心之人还没清除干净，你不能出事。我不惧怕这些，人生在世，有些事我不得不做。如果非要担上骂名，我一力承担。如果真到了势不可为的地步，我们也不拦你。可是你难道不能用别的办法把他们绳之以法吗？还是说你习惯了杀戮，所以就要以暴制暴？惊鸿，林州还有呼吸。今天我就暂且绕过你们，我会用最正确的方式，让你们这些凶手得到该有的惩罚。店主大人，这次行动又失败了。那个许惊鸿到底是什么身份？为什么跟打不死的倒墙一样？他的身份你不需要知道。接下来该动许家账房了。店主大人，我为什么感觉你从始至终针对的都是许惊鸿，似乎对谁当家主并不上心？做好你分内之事。许惊鸿流离之主，哼，我们的较量才刚刚开始。从现代医学角度讲，已经回天乏术了。我们最多只能吊住生命体征，但也只能维持3天。真的没有办法了吗？我答应过父亲，不能让任何家人出事的。我答应过的。惊鸿，或许我有办法。你有办法救林州？我知道有一个东西应该能救。什么东西？快说！大夏有一宗门，叫天武门。天武门里有很多古武高手，但他们从不在人间行走，所以世人对他们知之甚少。不过如今他们的少宗主冯凯却热衷于游戏人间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冯凯身上有一块玄阳灵玉，这是非常好的宝贝，活死人肉白骨都不成问题。如果能弄来，许灵州足以恢复。只是什么？这冯凯曾和许孝坤打成一片，有求于他，怕是有点困难。不试试怎么知道？走。玄阳灵玉就在他身上。你确定玄阳灵玉能救许灵州？经过我多方证实，绝对可以。冯少，我是……滚！冯少，火气很大吗？我就知道会找到我这儿来。许家2房的吧？想要玄阳灵玉？不错。我跟许孝坤虽算不上什么朋友，但本少游历俗世10多年，也算欠他点人情。他的人情记我账上即可。够狂妄，但狂妄要有狂妄的资本。旋风，你上。是，少主。在下旋风，领教小姐高招。我并不是来打架的，但如果你们非要打，我奉陪到底。
雪峰，一起。我说了，我并不是来打架的。厉害，在下佩服。许啸坤的人情就当还完了。想要我手里的玄阳灵玉，就跟我赌一局。玄阳灵玉双手奉上，请。不行，他在俗世中行走，最擅长的就是赌博，说摇几个点就摇几个点，不能跟他比。玄阳灵玉就在这儿，不敢就算了。没事，我心里有数。开始吧。既然是赌，总得有点筹码。我输了，玄阳灵玉奉上；你要是输了呢？随你处置。痛快！你要是输了，当我5年女仆。你这一款我还从没遇到过，我对你很感兴趣。好啊，就看你有没有那个本事了。6个6，至尊点数，你输了。美女，你说的话可别反悔。雪峰啊，去开个总统套房，我要跟我这位女仆好好探讨探讨人生。今天我就给冯少好好上一课，事情没有尘埃落地之前，不要高兴太早。故弄玄虚，我这是至尊点数，你就算再会摇柴子，最多也就跟我平手罢了。自己看。不好意思，刚好比你多一点。这怎么可能？武道不如你就算了，连嫂子我都输了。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山，没什么不可能的。东西我就拿走了，冯少，后会有期。没想到啊，许家竟然出了这么一位人中娇妇。惊鸿，这玄阳灵玉真的那么神奇吗？已经研成粉给他服下了，怎么还没有反应？啊，大姐，该死，还是被三房那群王八蛋得逞了，他们好狠的心啊！林州，你说什么呢？这不明摆着吗？我死了，现在看到你们了，说明你们也被他们害了呀！臭小子，说什么胡话呢？你没死，而且还被你大姐救了。我没死，而且我还好了。你先照顾许灵州，他应该没什么事了。许卓峰让我过去的。惊鸿，会不会有什么猫腻？看看就知道了。连个下人都没有，这么冷清。人已经让我解散了，我妈已经回乡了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我要……许卓峰，你……抱歉，我没办法。许惊鸿，没想到你手足相残，你真是个恶魔。赵队长，你可亲眼看到了，他就是个杀人凶手。你们是龙组的人？不错，我是龙组队长，大夏重案要案，统统归龙组调查。许惊鸿，你涉嫌谋杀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苏冷威，这就是你的算计，逼死许卓峰，陷害我。你把许家上下搅得鸡犬不宁，伤的伤，死的死。你还真是罪大恶极，含血喷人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人明明是死在你手里。赵队长，今天琉璃之主回归，不如就让琉璃之主亲自过问，你看如何？琉璃是暗榜第一势力，琉璃之主一直给大夏做事，这些年为大夏在海外建功立业，此次回归，他老人家一定会还许家一个公道。你笑什么？我在笑你们的无知，不知所谓。来人，铐起来！许惊鸿，你好大的胆子，连龙组的人都不放在眼里。我数3个数，双手抱头。3。什么？朝这儿开。找死！找死！赵队长，你可看到了，他这是在求死啊！你还不成全他？许惊鸿，就算你现在死了，也算畏罪自杀。住手！你已经犯下大错，不要再一错再错！你别开枪，不要冲动！
想死？没那么容易。不是要去见琉璃之主吗？不是要公开审判我吗？不用你们，我自己走。这女人好可怕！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追啊！许小姐，听说你手足相残，请问这是真的吗？许小姐，今日琉璃之主宣布回归大，请问你出现在这儿是自投罗网吗？惊鸿，这个场景熟悉吗？你当初绑架我儿子，在董事大会上也是如此长枪短炮质问。所以呢，你想怎么样？一报还一报，自断双腿，滚出许家！好啊，一报还一报。那我爸的死又怎么说？许惊鸿，这可不是你胡闹的地方，里外都已高度戒备。你敢知法犯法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你倒是不客气一个我看看。你这是找死！我劝你还是把你们局长叫出来，你级别太低，根本不配跟我说话。来人，把特战部队给我叫过来！我看你敢！局长，你来的正好，这个女人实在太狂了。我看狂的是你吧？龙组抓人要讲究证据，被人耍了都不知道，愚蠢！局长，什么意思？自己看。还是来了。别怪我，要怪就怪那个许惊鸿太难缠，你不死，他就死不了。苏冷卫，你会遭报应的！哼，报应？我有血龙殿撑腰，我还怕报应？赶紧打电话让许惊鸿过来，我可以饶你妈一命。怎么会这样？局长，我不知道，是苏冷威找的我。苏冷威，你敢害我！竟然还有录像！也就你这种蠢货，不知道针孔摄像头这种东西，你以为许卓峰是白给的？这是苏冷威和血龙殿勾结的证据，其中更是有家父死亡的真相。惊鸿，你爸到底怎么死的？是你说还是我说？张局长，你什么意思？你竟然向着他说话，他到底跟你是什么关系？你这是徇私舞弊！证据确凿，你还敢抵赖？证据难道就不能造假吗？许惊鸿，我是不会承认的。这 U 盘还有录像，我一个都不会承认。我要等到琉璃之主来。惊鸿，告诉我，你爸走的痛苦吗？我爸是被血龙殿殿主一掌拍碎胸骨，重伤住院，本来有机会救活，却被苏冷威拔掉了氧气管，窒息而死。苏冷威，我他妈弄死你！放开我！混蛋！混蛋！你这个毒妇，我一定要弄死你！我们一直以为是重症不治，没想到苏冷威，惊鸿说的没错，你们三房就该千刀万剐。老公，今天我给你报仇！你们干什么？龙组的人还在，竟然敢杀人！赵局长，他可是受害者家属，他提供的证据根本不作数。他的证据如果还不作数，那这个世上就没人能作数了。赵局长，连你也被他收买了？不知所谓，我这叫秉公执法。许惊鸿，我还真有点佩服你。黑龙会霍少华，现在连龙组的人都给你撑腰，但是我真的很不喜欢你这副嘴脸。今天谁也不能审判我，能审判我的人只有琉璃之主。你确定琉璃之主能审判你？你可不要后悔。我就不知道后悔两个字怎么写。琉璃之主肯定会站在我这边。很快，幻影大人就来了，我要让你给我跪下，可以100个、1000个，不，10000个响头。魅影，他见了我也得恭恭敬敬。可笑，魅影也是你能见的。说的好像你见过他一样。不，你还真见过。暗榜第一，琉璃麾下，魅影大人到。是他？怎么可能是他？他不是许惊鸿的狗腿子吗？怎么可能是魅影大人？
放肆！证据就是魅影大人提交给我的琉璃之主回国事宜，都是我和魅影大人在交接。他真的是魅影？那你为什么一直给许惊鸿办事？这不科学啊！很快你就知道为什么了。属下魅影拜见琉璃之主。琉璃之主，大姐竟然是琉璃之主！二哥，琉璃之主很厉害吗？傻小子，琉璃之主可是掌握着全世界最庞大的地下势力，这份权势，这份荣耀，小小许家和你大姐比起来，简直就是萤火之与皓月争辉啊！难怪惊鸿一直看不上许家的家主之位了，难怪。哇，大姐好厉害！大姐可以为爸爸报仇了！权杖交接完毕，琉璃之名，今日公之于众。苏冷薇，你三房还要质疑我吗？琉璃之主，许惊鸿，你堂堂琉璃之主，暗榜第一势力，竟然还跟我抢许家！我从没有想过和谁争夺许家，我从始至终都只有一个目的，替父报仇。苏冷薇，如果这就是你的临终遗言，那你可以死了。许云海那个废物，如果不是他下不了手，还有我亲自出手吗？不过你也别高兴得太早，你的对手可不是我。你的对手是我，许惊鸿。你知道我等这一刻等了多久吗？这一切都是你的阴谋。不然呢？难不成我会为了一个小小许家大动干戈？你爸不死，你怎么可能回国？你不回国，我又怎么能将你琉璃一举歼灭？你知道这些年被你一个女流之辈压一头是什么滋味吗？你个臭女人，凭什么能站在安保之巅？店主大人，赶紧灭了他，替咱们儿子报仇！滚！一个被我玩腻过的女人，要不是你有点利用价值，我会瞧得上你。你什么意思？小坤是我们的亲骨肉啊！老子的子女多如牛马，更何况许啸坤还是个残废，想进我血龙殿做什么美梦？你骗我！许惊鸿，你单枪匹马，最多加一个魅影，你觉得会是我们血龙殿的对手吗？是你自残，还是我来？这么说，你血龙殿倾巢而出了？不错。局长，你可听到了？血龙殿自投罗网，可以捉拿鬼案了。你是龙族的人，龙族之人怎么会在这里？那就叫问苏冷薇了，是他叫来的，还说什么要审判我。蠢货，蠢货，蠢货！好，我知道了，血龙殿已被龙族全部缴械，我劝你们几个还是不要负隅顽抗了。许惊鸿，我杀了你！你怎么可能？琉璃，你又为大夏铲除了一大祸害。爸，女儿终于为你报仇了。琉璃大人，我也是被骗了，我也是受害者呀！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求求你饶了我吧！饶了你？我是你三婶儿啊！不看僧面看佛面，我再也不敢了。雪山，你竟然……苏冷薇，老子为了给你和儿子一个未来，做了那么下亏心事，可结果你却看都不看我一眼！你这个杀人凶手，还想求饶？做梦！二哥，我给你报仇了，我给你报仇了，我对不起你啊，二哥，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啊！带走，严加审问。大姐，我真是太佩服你了，以后我什么都听你的，绝不犯浑。大姐，我以后肯定努力学习，因为我一不努力就要回家继承家产了，二哥又要嫉妒我了。你个臭小子！老公，你看到了吗？我们一家都好，许家也都好，惊鸿真的把这个家聚起来了。赶紧走，我要出国。许惊鸿，许惊鸿一定不会放过我的，一定不会，一定不会。
救